资料图片：南美洲国家联盟总部大楼，德国之声电台网站。参考消息网8月16日报道的梅特，十年前诞生之际，他被誉为拉丁美洲的欧盟。如今，随着哥伦比亚的退出，他也到了偃旗息鼓的时候。其实，南美洲整合统一的条件本来并不恶劣。据德国之声电台网站8月15日报道，新总统杜克组阁仅三天后，哥伦比亚便宣布退出了南美洲国家联盟。报道称，没有人对哥伦比亚的行动感到震惊。早在今年4月，还在范托斯领导下的哥伦比亚政府就与其他5国宣布暂时停止与南美洲国家联盟的合作。但是这个组织只有12个成员国，考虑退出该机构的国家多半为保守政府在执政，他们分别是阿根廷、巴西、智利、巴拉圭和秘鲁，剩下的国家是玻利维亚、厄瓜多尔、圭亚那、苏里南、乌拉圭和委内瑞拉。报道还称，南美洲国家联盟早已称不上运转良好的组织。2017年1月，哥伦比亚籍的南美洲国家联盟秘书长桑佩任期届满后，这个职位至今一直空缺，因为各成员国不能为人选达成妥协。报道指出，十年前这个组织启动时，人们对它充满了期待。时任巴西总统的卢拉提议，按照欧盟的样板，在拉美地区创建一个安全与经济统一的组织。德国科学与政治研究所的麦霍尔德解释道，当时正值美国同哥伦比亚、巴拉圭等签署协定，积极推动安全扩张政策。报道称，南美洲国家联盟的目标可谓雄心壮志，创立共同的货币 FUGA， 整合护照，2025年前达到欧盟的统一标准。然而这一理想未能实现，麦霍尔德说，南美洲国家联盟已经结束，它的政治基础已不复存在。他进一步分析道，目前的巴西不愿在安全政策领域为其他国家做出担保承诺，因为国内问题太多，自顾不暇。报道称，另一个因素是丧失了意识形态的统一。当年厄瓜多尔、委内瑞拉、玻利维亚、阿根廷和巴西之间存在维系统一的力量，麦霍尔德认为，而今南美洲国家同盟成为过去的东西，同当时拉美多国同时成立左翼政府有关。德国罗莎卢森堡基金会驻圣保罗代表迪尔格也认为，南美洲国家联盟已渐渐不复存在。他说，推动该组织成立的力量是当年巴西、委内瑞拉、阿根廷、厄瓜多尔以及智利的左派政府，但近些年来他们都退下了舞台。报道称，然而南美洲国家联盟原本占有天时地利的优势，他们都经历了共同的历史，积累了相似的经验，他们都从被外族侵占、被殖民走向了国家独立。按理在共同历史经验的基础上能够建立统一的地区认同，况且当地只有两大主要语言，西班牙语和葡萄牙语，同欧盟内的24种语言比较，拉美的语言环境单一而简洁。报道还称，目前尤其在安全领域，许多南美国家的地区机构都身怀不信任，他们希望无论在什么情况下都必须维护国家主权。这一背景下，麦霍尔德认为，南美洲国家联盟充其量也就是一个起消防作用的机制，也就是在个别问题上，比如人道救援或者政治紧急状态下才发挥功用。迪尔格认为，这场危机里有两个赢家，一个是南美保守右翼阵营，而从地缘战略而言，另一个赢家是美国政府，而为塑造一个更为独立、充满自信的南美付出努力的所有人，则成为失败者。麦霍尔德分析称，紧盯那个北美邻国是目前困境的根源。一直以来，南美国家将统一和合作看作是应对美国、捍卫国家主权或重获国家主权的一种尝试，而没有看到地区合作可以为自身带来更大的好处。
只要这种紧盯战略继续存在，把本地区只看作是一个经济增长区域，而不从政治意义上树立自己的地位，迄今的合作只能局限于表面。报道称，在厄瓜多尔首都基多，南美洲国家联盟壮观的大楼即将空置。这座大楼于2014年落成，耗资4600万美元。厄瓜多尔总统莫雷诺已提议将这座大楼变成一个研究所，专门研究拉丁美洲的统一问题。